尊敬的各位，尊贵的观众们，今天我们新奇的回去在此共同庆祝泰戈尔诞辰164周年，这位世界文学巨匠的辉煌诞生。100年前，1924年5月8日，中国首都北京非常欢庆，激情洋溢，庆祝泰戈尔的诞辰。在1924年的那个特殊的日子里，中国知名文坛以主战蛋之名将泰戈尔的光辉呈现于世。今天为了纪念这个充满吉祥之日，我们将庆祝一堂以中文一本泰戈尔歌曲和泰戈尔舞蹈，表达我们对泰戈尔无尽的尊敬和敬意。光明国的光明，映照世界的